粉丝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北京3甲医院呼吸科魏翰林。很多患有肺部疾病的患者，像肺结节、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大泡的患者，往往都会伴有咳嗽、气短、喘憋的情况。很多粉丝朋友们也向我求助，今天就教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自己每天坚持练习。早上找个空气新鲜的地方做深呼吸运动，吸清排浊，如果有痰要及时排出。晚上平躺在床上的时候，斗气上放一个小枕头，别太重，然后用力吸气，尽量吸满，体会用吸进的气体把肚子上的小枕头给顶起来，然后锁住嘴唇，缓缓地把腹部的气体呼出体外。但是慢阻肺患者一定要在我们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。如果年龄超过55周岁的肺病患者，也要谨慎尝试。